台北医学大学黄姓女教授跟丈夫涉嫌私下申请专利，把学校的干细胞应用技术寄转到民间公司。检方发动搜索，约谈女教授等人到案，讯后裁定教授夫妻档两人还有民间公司监察人都以100万交保。北医大则发表声明强调，为了维护学校的研究成果，将全力配合调查。学校是不是说话还说什么话说什么？林晨安丈夫一起被移送台北地检署，后方这名女子是台北医学大学的教授，专攻干细胞研究领域。不止教授夫妻档，同案移送的被告还有民间公司的监察人。高学历的教授为何跟地检署扯上了关系？原来他们被指控涉嫌侵占了学校的专利案。用这样子的药物的一个调控跟控制，开发新的药物以及新的治疗方法。镜头前侃侃而谈，黄姓教授有多项的研究曾经发表在国际期刊上，但检调查出她和丈夫同时也是细胞协会的理事长，两人涉嫌在2011年及2013年把台北医学大学委托的干细胞应用研究成果私下拿去申请专利，随后寄转到民间公司，违反了业务侵占以及背信罪。如果这个技术呢是从学校的资源设备所研发出来的，依照专利法的规定呢，这个专利应该是属于学校的，擅自把它变卖或是侵占，这部分会成立业务侵占之余。黄姓教授以及丈夫还有民间公司监察人讯后通通以100万交保，而北医大发表声明强调，为了维护学校的研究成果，全案会全力配合司法机关调查。不过此案相关的专利技术还没有完成商业使用，是不是有更多的不法行为，也还有待检方抽丝剥茧。记者陈长、杨文豪、陈威淳台北报道。